よし。那老师们，开始之前记得先开启小铃铛，到粉丝团按赞跟追踪 IG， 小小的支持一下本频道。今天是久违的声优系列，标题已经知道是谁了，所以我们就直接开始吧。没错，本次的声优是因为《鬼灭》再次受到大幅关注的夏野弘。其实应该说，有配《鬼灭》的声优知名度都是翻倍的。这波风潮也恰好让台湾的声优产业得到一些重视。应该蛮多人是从三一才开始认识到夏野弘的，所以对他的印象应该是很会鬼吼鬼叫的那个男人吧。可是其实他本人的声线是属于比较温柔的类型，声音几乎不需要过度的演技去修饰，就带点稚气感，所以常接演弱气的男高中生。不像某些声优的声线天生就是配帅哥，他拿到角色颜值反而都偏普通。什么叫普通？等等看我介绍就知道了。好，简单说一下他的经历。夏野弘算蛮幸运的，2002出道就在《异世神鹰》接到了主要角色，但也很不幸的发生了一个小意外。他在配《异世神鹰》的剧场版时，可能是因为刚开始还不习惯的关系，不小心一个太激动，导致下巴脱臼，最后是勉强接回去继续录完。但在这个之后，后面几年有段时间都是接路人 A B C 而已。不过说真的，还是比大部分的声优好太多了。有些不有名的声优连接工作都有困难。接下来我选了十位我认为他具有代表性的角色。首先，记得上次提到这部动画是在紫兰奈吉里，以前都是听中文配音，后来找资料时才发现原来有些角色都是我们熟悉的声优配的。夏野配这部时才只是一个刚出道一年的新人，但他的角色蛮重要的，而且很适合他。万花筒剧团的工具人肯，当年大家都在封尤利和雷欧这种美型男，不过真正会让人产生好感的是一直默默陪在空空身边的肯。因为夏野的声音听起来有邻家男孩的气息，所以配上弱气感的肯正合适。よかったら見ていかない？え、いいですか？僕にしてあげられるのはそれくらいだから。不过初期他的声音辨识度还不是很高，所以有人说听起来太路人了，很像专门跑龙套的声优。再来要直接进到2010，夏野在很多作品中担任主力的一年，从弱气少年变成很有元气的废物少年。虽然在这之前就有演过八嘎的经验，不过这部的主角是集结了笨蛋、变态等等元素的搞笑角色，在演技上做了蛮大的突破。見ていて心和む癒しのオーラを漂わせる存在であって、島田さんのようにガサツで乱暴で怖くて胸がないのは背骨の関節に激しい痛みがあった。这个时期的夏野差不多已经被定位成单一声线走天下的声优，但他的声音不算是有特色，有时候甚至跟他的好基友违规听起来很像，要辨识起来有点小难。我自己分辨的方法是他有一个特殊的鼻音，所以讲话听起来会很像黏在一起。在笨蛋里这个鼻音特别的明显。正々堂々と勝負を挑んで実力と発言権を得た上でこの疑問を世の中に。不过如果他改变演技就直接变耳包。后宫逆后宫类型的动画，说实在我看的不算多，只有神之道的世界是我少数觉得很有趣的后宫番。他在讲一个很会攻略 girl gang 的主角桂木桂马，某天被迫跟恶魔签下契约，要求他去攻略现实中的女孩子，只要心灵被填满了，附身在那些女孩子身上的驱魂就会跑出来，攻略就算完成了。但重点是桂马只爱二次元的女性，没有攻略三次元的经验，所以他都是用攻略二次元逻辑去闯关。你以为没有笑吗？不，不愧是被称为神大人的男人，以上这些通通被说服。所以在此真心推荐各位赶快把那些把妹技巧学起来。神大人在动画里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担任专业的吐槽役，内心会出现各种奇怪的小剧场，不论是恶搞其他动画。还是说 cos 成其他角色，都让大家看出夏野的演技其实可以非常的多变。从此之后开的戏路，陆续接了不少这种神角色。老司机们上车了，有 girl gang 改编的动画《原之空》，既然是 girl gang， 想当然会有许多不同的攻略线。不过最受欢迎的，果然还是兄妹线呢。它讲的是一对双胞胎兄妹，在父母双亡后相依为命，最后发展成恋情的故事。乱伦本来就是个禁忌的话题，作品当中还因为有不少兄妹之间大胆裸露的场景，踩到了许多观众的道德观。加上《原之空》播出的时候，同时还上了另一部妹系动画《我的妹妹哪有这么可爱》。虽然后来两边的结局完全不一样，
不过在把媚控一词发扬光大的路上，这两部都有不可忽视的影响力，导致有一阵子吵得蛮凶的。然后里头这位人人称羡的欧尼酱，正是由夏野来诠释。话说我刚刚前面有说，夏野接演的角色颜值大部分都比较普通，虽然有神大人这个攻略之神，但是神大人的定位还是个眼镜宅，并不会让人一眼就觉得很帅。而春日野优光靠颜值就赢了，个性的女角一看到他，不用做什么，一个一个自动贴上去。由于优的设定是没有什么个性的烂好人，所以夏野在帮优配音时，语气上非常的温柔，就像这次的铁三角真无线耳机 ATHSQETW 找来了夏野弘来负责旁白，扮演的是腼腆温柔的男友。いや、俺もさっき来たとこだし。颜色总共有六款。就找了六位声优，蓝色的是梅原裕一郎，白色的是天崎晃平，干红色是山下大辉，粉色是伊藤美来，黄色的是松冈真诚，分别来演绎你与我之间的故事。我选的是夏野弘的百搭黑色款，当初以为夏野是三一黄，结果是黑色的部分，不过也没有差，反正我是选色不选人。使用下来的感觉，我觉得有比其他家的方便。耳机从盒子里面拿出来就自动开机，触控面板取代了按键，右耳碰一下开始，碰一下就暂停，连按两下是下一首，左耳则是控制音量，一下是大声，两下是小声，操作上很直觉。最让我喜欢的是它的设计非常的简约可爱，很适合平常不走运动风的人戴。对这款和声优联名耳机有兴趣的，我把链接放在资讯栏了，各位可以到网页去看看。不过即便是温柔，还是会有本质上的差异。拿神谷来说，神谷的温柔会让人有安心感，但夏野因为声音性质的关系，听起来会有种不成熟感。春日野遥香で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所以即使他在和那些，怎么知道的，发出了难得的喘息声，也不太会对他产生遐想。歌之王子地下里最小子的那一位夏野曾经说过，他觉得莱西翔是他至今配过综合表现最平衡的，个子小但有男子气概，不喜欢别人随便说他可爱。不过夏野的奶音还是藏不住这个角色可爱的事实。そんでいきなりこれか。夏野本人也真的是蛮可爱的，常常在活动现场露出招牌的虎牙，笑得很灿烂，很积极的在炒热现场气氛，所以给人的感觉很真实，很阳光。话说他的笑声还蛮魔性的，我都会忍不住嘴角抽搐。一緒に FF14 をやってたら。新兵训练时期，唯二被教官盯的角色，另一个是池货沙夏。从那时开始，柯尼和莎莎就被作者强制组成一对笨蛋二人组，偶尔耍笨，平衡一下巨人里沉重的剧情。雪が降ってくるぞ。もしかしたらあの中にエレンの雪が。对，就像这样。其实我发现夏野也蛮常配孩子的嘛，虽然他自己说莱西翔是他配过综合表现最平衡的，但我觉得夏野在近距离带点沙哑的声线更有男子气概。誰か誰かいないか。不过近距离有太多特色鲜明的声优表现得太强，让他的声音被埋没在这群怪物当中。说到夏野弘，就会忍不住想到他的肮脏高音。其实，在东京三种里就有开过先例了。还记得这个每次出场不是在哭，就是在鬼吼鬼叫的角色吗？他是壁虎老大的手下纳吉。在三种的世界观，三种属于少数的那一方，一旦被人类发现就会被追杀，所以他们长期都是隐姓埋名的在过生活。这样的条件下，导致三种普遍社会化程度不高。纳吉估计也是在严苛的环境下成长，所以面对事情的态度都是很直接暴。在旁人看来，就像小孩一样，不懂得怎么控制。这种角色就是越疯越好。感觉夏野在配的时候喉咙很痛，不过戏剧张力很强，一听就可以知道是他的声音。守りきれるといいな。また会おうぜ。身上都是疤，一脸 S 样的图皮，完全想象不出来声优是那位阳光感十足的夏野弘。难得听到夏野用低沉慵懒的嗓音去配，然后必须说，不知道是有意还是无意的，各位都知道图皮和烘的关系在我眼里相当微妙。刚好烘的声优找来跟夏野声音很像的尾玉贵，尾玉贵在配烘时也是用低沉音，很难不去联想这其中的关联性。总之没有想到夏野可以从瘦转攻，诠释出性感的苏音。我想我得收回前面说听他声音不会有遐想这句话了。
好像不小心混入了什么奇怪的东西。你没看错，这是2019年时播出了一部动画，叫做《非洲的动物上班族》。里面虽然偶尔会开一些品种的玩笑，像什么蜥蜴断尾可以重生、乌龟很长寿之类的，但它没有食物链，也没有种族歧视，完全是一部披着动物毛皮的社畜动画。剧情很强，里面大概有三位主要角色，看起来很凶，但其实个性敦厚的狮子上司，我看不出来哪里帅，但设定上是帅哥的蜥蜴下属，加上一只性格超级糟糕的大嘴鸟，下野负责的大嘴鸟撑起了剧中大部分的槽点，是剧中的灵魂角色。这应该是他配过所有角色当中最巨霸的角色。而且很厉害的是，这部里面的动物算很还原真实动物的样貌，不像某些拟人化的动物可以用表情来看出情绪，所以在声音的表现上一定是更用力。听起来真的很用力，之前只配弱气少年实在太委屈他了，他意外的更适合走这个路线。顺带一提， OP 也是夏野本人唱的，姑且人家也是有发过唱片的歌手，唱个主题曲只是个小意思，但 ED 居然是我们的狮子 CV 大冢大叔唱的，而且还蛮好听的，这个反差有一种很萌的感觉。终于，最后一个要来讲他今年最红的一个角色了，在《鬼灭》里也是撑起大部分槽点的灵魂人物火鸡善意。一开始对他的评价一定都是“哇塞，太烦了吧，这家伙！”但他胆小归胆小，就算知道炭治郎的箱子里面装的是鬼，还是替炭治郎好好保护了，让许多人对他的好感度大增。前阵子的人气投票直接跃升成为第一名。夏野弘表示，当初在试镜善意这个角色时，在尖叫场景部分。是参考了资深的声优前辈浅夜凡的尖叫法，虽然我不确定他是参考了浅夜凡的哪个角色，不过浅夜凡曾经配过《海贼王》里面的小丑八七，我想指的是像这种演出方式。急促，然后分贝不断往上飙的肮脏高音，所以夏野说他在配11集时，因为要不断大喊，台词又长，一度感到缺氧、呼吸困难。但试音室外面的人倒是笑得很开心，因为他诠释的实在太生动了。目前山叶最有名的一句台词就是。所以每次出席声优活动现场时，都会反射性的来上一段。不过在《鬼灭之刃》上的表现才是堪称经典。日本声优真的很多才多艺。好的，以上就是这次夏野弘十大。其实还有一个角色本来想要放，但是后来没有放的。最后提一下，我可以保证绝对没有人认得出来，比图皮还要难猜。不用怀疑，台词就真的只有嗯嗯嗯。不过夏野弘说，不要小看这些嗯嗯嗯，因为配起来相当棘手。各位假设真的想要挑战耳力的，可以去看看这一部。邻座同学是怪咖，那就这样。地方宅女良心制作，绝不脱稿，需要您的关心。我是曼曼，下次再见，拜。